来到精转全球，我是吴彩妮。苹果全球开发者大会登场，千呼万唤的 AI 服务终于亮相了，但是苹果的股价却创下十多年来开发者大会登场当日的最大跌幅。因为苹果的 AI 服务没有让市场惊艳，它跟 OpenAI 的合作竟然是 Siri 帮你问 ChatGPT。苹果一年一度的全球开发者大会在台北时间今天凌晨揭开序幕。那一如预期的，苹果推出了名叫 Apple Intelligence 的全新 AI 平台，企图要在 AI 领域后来居上。它强调个人化，也重视隐私保护，功能是包罗万象，被外界称为 AI 全家餐。但是跟市场上其他早就蓬勃发展的 AI 应用服务比起来呢，它缺乏了新鲜感，而且谨慎又保守的做法也让部分的投资人质疑，挟着庞大果粉优势的苹果真的能够后来居上吗？而且单靠自己是不够的，苹果跟 OpenAI 的合作是外界对于这一次全球开发者大会期待的一大亮点。但是整场发表会长达1小时45分钟，提到 ChatGPT 的时间呢，只有短短的2分钟。ChatGPT 的开发商 OpenAI 的执行长奥特曼虽然受邀出席，但是他没有上台帮苹果拉台声势，全程都在底下坐冷板凳。那苹果周一的股价就随着投资人的失望情绪一路走低，中场重挫了将近2%。除了股民的反应很冷淡，特斯拉的执行长马斯克对苹果的新 AI 功能也感到很不满。他先是在社群媒体发文表示，如果苹果把 ChatGPT 整合到作业系统，那基于对隐私的忧虑，他旗下的公司会禁用所有的苹果装置。那访客呢，必须要把苹果装置放在一种法拉第笼，就是一种能够遮蔽电磁干扰的笼子里面。那紧接着不到半个小时，马斯克再一次发文，他这一次是发了一张梗图。那图片里面呢，一个被标记为苹果的妇女，她正在用吸管喝椰子汁，手中的椰子呢被标示为 Apple。在喝椰子汁的同时，他也同时跟旁边的男子分享了这个饮料。这个就是要取笑苹果的 AI 功能会让 iPhone 用户的资料去流到了 OpenAI 的手上。而这张图已经吸引了超过4000万的观看，有40多万的网友喜欢。我们接着来看苹果股价在星期一的走势。其实你可以看到呢，在美东时间下午1点钟的时候，也就是台北时间今天凌晨1点，在主题演讲开始之前，苹果的股价是只有小跌的，但是演讲开始之后，整个跌幅却开始明显的扩大了，最终是收在193.12美元，跌幅达到了1.9%，创下至少11年来全球开发者大会主题演讲当天最大的股价跌幅。那苹果这一次推出的 Apple Intelligence 到底有哪些重点呢？首先，在相容装置方面，苹果列出的清单只涵盖了搭载 A17 Pro 以及 M 系列晶片的装置，那这就代表只有最新款 iPhone 15 Pro 系列的用户能够使用新的服务。而在功能的部分呢，苹果号称新 AI 功能不只可以根据个人的情境去提供智慧协助，还能够理解跟创作文字跟图片，彻底改变用户使用苹果产品的方式。同时，他也宣称 Apple Intelligence 是相当注意隐私，许多的任务都会在装置上面完成，也就是采用了所谓的 on-device 设计。那如果必须要用到云端运算，苹果也会确保资料不会储存在伺服器，要借此确保各自的安全。最后呢，是刚刚提到的，苹果也宣布了跟 OpenAI 合作，如果 Siri 遇到自己没有办法回答的问题，就会询问用户说要不要改用 ChatGPT。 那未来也可能会把 Google 的聊天机器人 Gemini 也加进来，让用户可以拥有不同的选择。Apple Intelligence 象征苹果智慧比一般 AI 更进阶。苹果在台北时间11日凌晨1点举办的开发者大会上，不负众望宣布自家系统更新后，全部结合苹果 AI。Introducing Apple Intelligence, the new personal intelligence system that makes your most personal products even more useful and delightful.不止如此 ，Siri 还能帮你写作，要专业还是要轻松，任君挑选。图像编辑更是一把照，帮你挑选指定照片，编排一下就是时下最夯短影音。Siri, when is my mom's flight landing?
What's awesome is that Siri actually cross-references flight details that my mom shared with me by email with real-time flight tracking to give me her up-to-date arrival time. Siri 好比个人 AI 助理，还能帮你筛选重要通知讯息，而且不用点开就能直接看到重点。And we're starting out with the best of these, the pioneer and market leader ChatGPT from OpenAI.一如市场预期，苹果还是找来 ChatGPT 开外挂。为了符合强大 AI 需求，硬体也要升级。Today, we're adding one final chip to the M2 family, taking Mac performance to new heights. Introducing M2 Ultra.苹果宣布推出自家研发的 M2 Ultra 晶片，用作处理器核心，在这场 AI 大战也不落人后。镜新闻林梅杰、李宗豪报道。那 iPhone 要用 Apple Intelligence， 必须要使用3奈米制程的 A17 Pro， 或者是后续更高阶的 A18 处理器。这就意味着台积电的3奈米制程只会更加供不应求。台积电的四大客户包括了辉达、超微、高通还有苹果，必须要去分食有限的产能。不过苹果 iPhone 16新机的晶片占比预估还是最大的。台积电的董事长魏哲嘉先前就已经暗示要涨价，也获得了辉达执行长黄安勋的支持。那美系的外资就预估呢，台积电三奈米两年将会调涨超过一成。Introducing.直立式双镜头，机身右侧多了一个新按钮，荧幕边框也更窄。最快今年九月亮相的 iPhone 16，有机会是第一支 AI iPhone， 四 G 备货量年增达5%，其中采用的 A18 处理器就是台积电三奈米制程。除了苹果大客户高通、辉达、超微也传出大举包下三奈米家族制程产能，让台积电涌现客户排队潮，预估产能将一路满载到2026年。三星、英特尔这些在先进制程上基本上是没有办法跟台积电去比拟，所以我们可以看到 AI、HPC 所有相关的晶片全部都是台积电囊括了所有的商机的部分。台积电酝酿涨价，辉达黄仁勋也力挺，美系外资预估最快九月将敲定明年价格，未来两年三奈米平均售价可能调涨11% ，CoWoS 看涨20%，连带台积电目标价也抬升到980元，每股获利2026年更上看60.99元，等于有机会大赚6个股本。明年都看到45到50。如果你看到45到50的话，用20倍本益比，真的有可能上1000块。基本面在这一两年应该是无虞的，都是缓步往上推升的。看好台积电前景，散户大军也抢进，股东人数114万人中，超过75万是散户，创下历史新高。定期定额交易也超过75000人，人人都想搭上台积电列车，往财富自由迈进一小步。镜新闻徐传瑜、嘉伟采访报道。现在有很多人担心，美国11月份的总统大选，如果川普当选了，美中冲突会更严重，世界会更加的分裂。但其实现在更立即的威胁是来自欧洲极右派势力的兴起。欧洲议会改选周一公布了初步的计票结果，虽然中间派仍然是稳居多数，但是极右派的席次有大幅度的进展。这就除了反映民众对于生活成本高涨的不满，也会威胁到欧洲绿色新政的推动。欧盟对于中国进口产品的态度也可能会变得更加强硬。法国总统马克宏为了抑制国内的极右派抬头，他甚至不惜宣布解散国会，提前大选，让欧洲的股会市纷纷下挫。挥舞旗帜，大声呼喊，各种谐音梗写成讽刺标语。极右派势力在欧洲议会选举中崛起，民众的不安情绪笼罩法国巴黎共和广场，法国南部城市马赛也出现示威。Cette dissolution de l'Assemblée est une décision prise par Emmanuel Macron, qui nous emmène dans une situation extrêmement risquée. C'est une situation qui est celle d'un pari, d'un coup de poker.欧洲大选中，法国极右政党国民联盟拿下的票数超过马克宏的中间派联盟2倍。马克宏随后宣布解散国会，重新选举。有法国媒体用豪赌形容马克宏的做法，而国民联盟领袖马林雷鹏早已磨刀霍霍。J'ai rencontré d'ailleurs un certain nombre d'autres responsables pour pouvoir justement construire cette majorité。要是极右派赢了，如何左右共治？决定权恐怕完全在极右手中。Si vous avez la majorité à l'Assemblée nationale, qui sera Premier ministre ? Jordan Bardella
vous-même Marine Le Pen. Jordan Bardella. 雷鹏预先亲舔涂地当总理，表示要让法国民众恢复购买力，也会在治安及移民问题上下足功夫。He's calculated that either he can win.Or even if he loses these elections, his long-term strategy will benefit. 法国国民议会首轮选举将在30号举行，7月7号是第二轮投票。此时距离巴黎奥运开幕不到3星期，专家表示，选民可能在第一轮继续给马克宏下马威。而对马克宏来说，最好的情况就是唤起支持者的危机意识，尽可能在第二轮收复失土。金新闻综合报道。极右派的势力崛起，在德国跟法国引发的政局动荡似乎是格外剧烈，而且欧洲的两大经济体现在的经济表现甚至不如在欧债危机当中曾经拖后腿的欧洲国家。那在过去几年疫情的冲击之后呢，欧洲国家现在意外成了欧元区的经济优等生。根据欧盟执委会的最新预测，欧洲四国意大利、葡萄牙、西班牙跟希腊今年的 GDP 成长率将会超越欧元区20国的平均，并且远胜欧元区的两大经济体德国还有法国。去年德国的 GDP 萎缩了0.3%，那今年的成长预测仍然是接近停滞的。而且不只是今年，明年欧洲国家的成长展望也相对更好了。除了意大利之外呢，可能会有一点点的落后欧元区的平均成长率，葡萄牙跟西班牙的明年经济成长预测都会接近2%，希腊会维持在2%以上。台湾这边是比较少讨论欧洲的投资市场，但是了解欧洲的经济基本面，大家才知道资金要投入哪一个市场。意大利跟希腊在过去一年来股市的总回报率都超过了35%，比美股的标普500指数还要更厉害。那西班牙股市过去一年的总回报率也是接近30%的，葡萄牙虽然是稍稍落后，但是也跟德国是不相上下。这就显示在过去一年呢，如果你去投资欧洲国家，得到的回报会远胜于投资欧元区的两大经济体。那如果欧洲国家能够继续保持基本面的优势，随着美国的经济降温，投资人分散资产的需求上升，那欧洲市场势必就会吸引更多的资金流入了。欧洲往右倾斜呢，可能意味着贸易保护主义会更加的激进，台积电到欧洲设厂就更具战略意义了。欧洲第一座工厂呢，计划在今年的第四季就要动工。那近新闻记者前进德国的新厂预定地，现在现场已经围起了围篱。那专家就分析，在2027年投产之后呢，台积电是有机会再扩厂的。不过跟美国厂是一样的，如何去应付德国强大的工会组织，将会是台积电的一大挑战。台积电全球化布局加速，下一站。前进德国东部科技重镇萨克森邦首府德勒斯登，这里是德勒斯登机场工业区，离市中心车程大约20分钟。台积电第一座欧洲晶圆厂就设立在这。这块由围篱围起来超过50公顷的空地，就是台积电欧洲厂的预定地。根据了解，台积电买下它的时候，水电的基础设施都已经建造完成。目前按照计划，今年第四季即将开工，2027年进行投产。到时候月产能大约是14万片的12寸晶圆。而台积电会看上这，主要就是考量交通位置。看看隔壁，正是台积电欧洲厂合资伙伴博士，目前超过400家半导体相关。厂商包含恩智浦、英飞凌，在这里形成半导体聚落，又被称为萨克森矽谷，等于台积电融入当地产业链，接下来还有机会把先进制程带到欧洲。德勒斯登厂未来会采用2822奈米制程，但是只是有电动车是不足以应付未来汽车的发展趋势，如何由电动车而转化成为自动车、智慧车，甚至是智慧仪表板等等方面的相关的技术，那先进制程势必不可或缺。专家推测，台积电德勒斯登有可能仿造熊本模式打造第二座晶圆厂，但在这之前得先克服大魔王左派政党，他们都会只站在工会的这一边，所以说面临到工会的压力，台积电是否能
够持续提升它在国际管理方面的能力。欧洲工会强悍程度闻名全球，台积电要怎么避免美国厂卡关情节在德国上演，成了最大挑战。继续关注徐伟成德国德勒斯登采访报道。那台积电在日本设厂带动了熊本区域的发展，德国厂还没有动工，附近的地方政府就已经摩拳擦掌向台积电来招手了。就在台积电德国厂预定地点的附近，车程只有15分钟的东部小镇温布拉，现在已经积极的展开各项的前置准备，包括开设中文课程，还有开通巴士路线等等，希望能够获得台积电的工程师青睐，成为他们落脚群聚的台积村。蓝天白云，气候清爽宜人，小镇气氛悠闲，人车礼让，看了是不是也想住在这？这里是德国东部小镇温布拉，距离台积电德国厂的位置车程只有15分钟。现在当地积极争取台积村落脚在这，而我们进新闻实地造访可以看到，光是市政厅这前面短短几公尺的路，就有3间餐厅、2间银行，生活机能可以说是相当完整。Also hier Weinböhler ist sehr, also hier gibt es alles, was man braucht. Man kann einkaufen gehen. Hier gibt es ein Gymnasium, eine Oberschule. Es gibt mehrere Kindergärten.Also die Kinder haben hier eine Bandbreite an Institutionen. 除了环境，当地政府加码诱因，正委托当地高中规划中文课程，说要替台积电员工眷属量身打造华语教学，甚至计划开通住家直达工厂的巴士路线。听到台积电要来附近设厂，小镇居民张开双手欢迎。Haben viele, auch Mitarbeiter in meiner Firma, die von weit herkommen und hier in der Gegend und überall wohnen. Und das ist natürlich positiv. Ich meine, wir sind alle offen, weltoffen und freuen uns über Leute von anderen Kulturen.这家开设在柏林的台湾餐厅也评估要到温布拉开分店。我们餐厅的话，可以做目前200-300份的餐都是没有问题的。然后当初的计划也是可以计划可以做就是多家餐厅的设计这样。目前的话就是有到现场去查看过，可是都还在计划阶段。其实温布拉已经被台积电伙伴博士的德勒斯登厂指定为员工住宅区，为了拉拢台积电，现在政府已经准备好4公顷土地，随时新建宿舍或是新住宅区。台积效应发威，小镇超前布局。继续，我关注徐伟成德国采访报道。休息一下，继续进转全球。再来关心中东的局势。联合国安理会在周一表决通过力挺美国总统拜登所提出的加萨停火协议，这是去年十月以巴冲突爆发之后安理会首度通过这一类的决议，要求以色列跟哈马斯立刻停火，释放仍然在加萨的所有人质，还有以色列的军队撤出加萨。而美国的国务卿布林肯也再度前往中东推动停火协议。联合国安理会10号在14票赞成、0票反对、唯独俄罗斯弃权的状况下，表决通过美国总统拜登5月31号提出的3阶段停火协议，让美国相当开心，但也不忘呼吁哈马斯尽速同意协议内容。Today, this council sent a clear message to Hamas: accept the ceasefire deal on the table. Israel has already agreed to this deal, and the fighting could stop today if Hamas would do the same.以色列驻联合国代表也逮到机会，趁机批评哈马斯和联合国安理会。The time has come for this council to finally hold Hamas accountable. Hamas does not care what the council has to say, because they have never been held responsible for their crimes by the council. 俄罗斯弃权的理由是认为以色列政府在拜登发表停火协议之后态度依旧暧昧，难以看出以色列具体同意了哪些内容。巴勒斯坦代表也提到，目前还没有看到以色列有意立即停火。Our position has been always.To have an immediate ceasefire to stop the killing of our people. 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为了这项停火协议，同一时间8度前往中东，见了埃及总统塞西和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现在以色列饱受内外压力，以军虽然在6月8号成功救出了4名人质，但也造成至少274名巴勒斯坦人死亡。以色列暂时内阁中立场较为温和的甘兹宣布请辞，令以色列政府态度可能更趋强硬、更加极端。现在以色列极右派阁员已经表态反对停火协议，也让前景增添变数。
金新闻综合报道。乌克兰和平峰会这个周末要在瑞士来召开，将会有90个国家或组织来出席，中国方面拒绝参加，那俄罗斯则是没有受到一些邀请，但是瑞士的外长就透露了，没有邀请俄罗斯是因为他们从头到尾都说没有兴趣。另外，俄罗斯的总统普丁五月份才访问了中国，今天传出这个月还要出访北韩跟越南，巩固盟友关系。俄朝两大狂人领袖十号传出有望再聚首。路透社报道，俄罗斯总统普丁几周内将出访北韩和越南，消息获得俄罗斯新闻报证实。新闻报报道，普丁暌违24年，将再度踏上北韩土地，除了深化盟友关系，还将跟北韩领导人金正恩商讨是否引进北韩移工。And the issue of manpower and the lack of manpower, the more the war grinds on, has become a significant issue, not just for Russia but also for Ukraine. 俄罗斯男性不是上战场，就是躲避动员令逃到国外，劳动力短缺下，让普丁考虑从北韩搬救。而同一时间 ，Stand heute haben sich 90 Staaten angemeldet. Wir wollen einen breit abgestützten Prozess im Hinblick auf einen dauernden und nachhaltigen Frieden in der Ukraine anstoßen und damit. 瑞士和平峰会前夕，瑞士总统阿姆赫德说，峰会目标是要让乌克兰实现永久和平，也为俄罗斯的参与机会铺路。Il n'y aura pas de processus de paix sans la Russie. Je crois que c'est une illusion qu'il faut dire de manière très claire. Donc la question n'est pas si la Russie sera à bord, mais à quand, quand, à partir de quel moment. 瑞士外长说，不是没救，而是莫斯科从头到尾都说没兴趣参加。Вы правы в том, что договариваться с такой публикой очень сложно, обманывают на каждом шаге. 瑞士和平峰会能否挡下乌俄战火，没人知道答案。进行姚慧文、蔡琼满报道。市场高度关注的美国五月份消费者物价指数将要在明天揭晓了 ，CPI 还有核心 CPI 的年增率预估仍然会维持在3.4%到3.5%，几乎跟前一个月是持平的。这让紧接着公布决策的联准会恐怕是难以释出降息已经不远的讯号。英国的《金融时报》就分析，为了避免让市场感觉在帮助拜登连任，所以联准会可能会拖到了11月。美国大选底定之后才会展开降息，那美股的投资人能够等这么久吗？明天晚上9点半，请持续锁定86台《金转全球》节目，最后带你到西班牙看极光。《金转全球》，感谢你今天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